哎，回来了啊！今天肚子有点痛，让你们久等了啊，不好意思。好，我点个烟。明明十秒钟啊，你们说十分钟。我在中国洛杉矶跟你们时间不一样啊，你们那边过了十分钟，我这边过了十秒钟啊，谢谢李医生。啊。谢谢西瓜 ，OK， 开始了啊！调下窗口。啊，这音乐真好听。加载存档文件，谢谢霸气。第一张，生者长已矣。开始。载入第一季的存档。第二季会以第一季的选择结果为基础，也该游戏会自动搜索第一季完整剧情存档。啊，谢谢郭。存档文件已经找到。OK， 根据上一季的故事来找。第一季，上一季存档。谢谢霸气，谢谢。Previously on The Walking Dead。对上一季。What's your name? I'm Clementine. You've been all by yourself through this? I know who you are, and I know you're a killer. 这个胖子。Did you have to kill those men? I hope you know what you're doing with her. I got it.I get it. Mom said Crawford is the only place left in Savannah that still has people. That means it must be where my mom and dad are. Okay, you can come, but you have to promise to stay quiet. 声音大小，我觉得刚好合适吧。Clementine! Clementine! Oh, no. 谢谢晨光，送了一大瓶。You know, she wouldn't be exposed to what she has been with you.我操，残暴！ We, I saw my parents. No, you can leave me. It's okay. You can come with me. No, honey, I can't. 由于声音大吗？ Okay. 等一下啊，那命令跟昨天是一样的。这样呢？这样声音呢？谢谢晨光送的大屏。那声音稍微再大一点嘛，不然这样太小。啊，谢谢五弟送的六六老司机，谢谢五弟。李已经死了，昨天已经死了。那且看我们今天小萝莉该如何的去生存呢？有点懒，送大家听。可怜的男主角啊，可怜啊！这是第二季啊，第二季了。你被僵尸咬了，昨天结局没看吗？结局，谢谢纯咖。What do you think?我们小萝莉一个人，节目背诵的老司机，那跟着这个奥米德，我们昨天李，跟李讲的啊，让他们跟着他们俩。哎，但是这个黑妹好像怀孕了，大肚婆。What's wrong with Omid? We're not calling our baby Omid. One of you is enough. 取名 Clementine, a little help here. 让我帮他取名。Omid the second. 奥米德是个好名字，这么讲。Omid is a good name. 也有点懒，送他听。Thank you, Clementine.
You always agree with him. Because I'm always right.哎呀，他们两个照顾我啊！现在我们小萝莉是主角啊！肯尼死了，肯尼死了！肯尼跟那个李都死了。就只有小萝莉一个人。昨天大结局你没看啊？今天是新的开始，新的一章，第二季了。今天第二季。I hope the sink works in there. I wouldn't count on it.Just be careful and make sure to. 没有人像李那么爱护他。We'll be right next door. Okay. 啊，我自己去上厕所啊，处理一下。谢谢大白。有第三部吗？ Hello? 有，但是还没出啊。但今年出，今年出。嗯，确保卫生间的安全。我们开个门。也没有人。哇，这马桶都半、oh, 都碎了一半呢、啊。Gross.哪个变态做的事情？我操，这个门呢 ？What's that？ 小熊，哇，这熊上全血，尼玛！再开这个门。嗯？嘿呦！嘿呦！那是兔子。Good.No one's here. 那既然没有人的话就很安全。我们小萝莉现在什么事情都得自己做。先洗个脸。你们有没有觉得小萝莉变漂亮了？好漂亮啊。脸上很脏啊。水龙头有水吗？ Please have water. 一定要有水啊。没有，嗯，那只能用自己喝的水洗脸了。我就这么洗脸啊？就放一点点水啊？啊，这样干净干净多了。哎，我操！哎呀，小萝莉也是个逗逼啊！那水不就泼了吗？我们去拿水。中间那个吧，诶，这左边那个，左边那个，好像没有泼，只有一点点水。哎，我操，怎么回事？我操，来了一个人，一个女人，一个女人。谢点点送的猫。这女人想干嘛？不是自己人。我操，搜我的东西！我操，我的枪也在外面。拿了我的枪。人比僵尸更可怕啊！你知道僵尸是坏的，你可以反应，但人不行。米琼恩。这个是好人米琼啊，第二部对，第二部啊，谢谢近代送的一台挖掘机，牛逼啊，谢谢！我操，他看到我了，不会吧？这他妈都能看到我 ？Get out of there! You're not fooling me. 你是谁 ？Who are you? None of your business. Are you gonna hurt me? 你要打我吗 ？Only if you're stupid. 别犯傻哦！我操，知道我是小女孩，他要干我。Get out here.让我快走！我操 ！You got anything on you？ 身上有什么 ？Come on, let's see. 就这么多 ？No, that's all I have. That's it? How'd you make it this long? I'm serious. What else? 我操！他要抢女孩的东西！我你妈 ！Don't lie to me. I'll pop you. 他一枪崩了我 ！Give me what you got.别这样！我卖个萌。Please stop. Give me that hat. No. 他还要我的帽子。Where'd you get it? 这帽子是我爸给我的。My dad gave it to me. Just give it to me. 我操，他还这都要抢？
junk, junk, junk. 哇，说我背包里面全垃圾。哎。Shit, shit, and more shit. 谢谢离曲送饭。Why you ain't got nothing good? I like the. 奥美德来了，奥美德救我，奥美德。They had all kinds of. 哦，他看到了。That was a good catch. 我操，谢谢 IR。You're just a little fish. You gonna cry, little fish? 奥美德，看你了。This your daddy? 看你了。What a bozo. 哎，我操，这门，我操。哇，奥美德不会死了吧？这寒痛一股阿国头孙大平。不会吧？一上来就死？这男的很好啊，这男的你不管他拉不拉圾对吧？心地很好。哇，这个女的，我操，直接一喷，你妈看都不看，我操！这个女的被奥美德搞怀孕了，他们男女朋友，大肚婆。完了，是奥米德，我操！就剩我们一对女人，一个大肚婆嫁我一个小女孩，她看着我，她觉得她怪我吗？她怪我吗？我只是一个小女孩而已啊，可怜啊！那我们现在怎么办？恩妮也死了，黎也死了，到现在唯一的一个男的也死了。我操！这些处16个月后，恩妮死了呀，为了救那个小学生死了。大学生逗逼。你们昨天没看，你们都不知道。大学生把那个肯尼给害死了，谢谢笑谈。但是最后肯尼为了救那个大学生，就死了。李也死了，李也死了。This will never work. Look at this. It's pathetic. 哎，这个他堕胎了。孩子呢？ More smoke than flame. 没事，我可以等。Okay. 但是这个女的好像变得很颓废，她老公死了之后。For what? 这个女的很颓废啊。Not me. Tending a fire. 在烤什么 ？So you can cook and stay warm. It's something you have to be able to do, Clementine. Otherwise. 打胎了呀！打胎了。我们得继续前进，我们不应该把火烧大。奥米德想救，我们得继续前进。这么讲吧。这么讲。Too dangerous. We need to keep moving. All we do, all we have. 我们要做的，一直做的就是前进，但都不知道去哪。这个女的，这个对我抱怨啊，我好冷。You think this is bad? Wait till we get up to Wellington. Then talk. 我靠，这女的讲话太那个了。If we make it.我只是个女孩啊，这么跟我讲话。Hard months ahead of us. This rain will turn to sleet, then ice, then snow. 第二步。It won't be easy. 惠灵顿安全吗？惠灵顿。Is it safe there? 他想去惠灵顿。Safer than here because of the cold. 比这安全，因为那边很冷。We just need to keep moving. 哦，惠灵顿很冷。如果冷的话，那僵尸的行动会变得很慢，会冻僵他们呢。这个女的，哎呀，我想你了。Hi, Miss Lee. 她会记住的，她相信。I'm gonna go look for more wood. 她再去找一些木头，让我点火。李死了，死了。这烤的应该是个兔子。现在我们小萝莉要自力更生，很可怜啊，很可怜。
这是我们李的照片，把照片留下来了，看了一下。还有肯尼一家，肯尼一家，肯尼一家人。哎，这些照片都是以前的回忆啊，都是非常重要的人。打火机，可怜的妹子啊，可怜呐。到我们前面去，篝火点个火。是小萝莉啊。一个小孩这样的，如果是我在末日，我看到这样的小孩一个人独自在一起，我肯定会诱奸他。但是其他贱人也会有这种想法，说明我们小女孩很危险。这江山画，谢谢。多可怜呐、啊，没人保护啊，多可怜啊。Still not enough. The flames are too low. 我操！哎，火还是不够，我们。哎，把这个木头加过来。This might burn. 这也许可以烧。我不知道他的故事，不知道他经历多少，我肯定会对他做出一些非常残忍的举动。但是如果我知道的话，我就会很关爱他。我只是求实事论事啊。谢谢小鸡鸡。烧掉日记，烧掉画，烧掉李的照片。烧掉日记，这木头嘛，翻译错了。这并不残忍，在末日嘛，对不对？在末日，你又不了解对方。所以他说，我也想在末日死的时候爽一把。哎，怎么回事？好像有人的声音，好像在争吵，怎么了？告诉我们真相就会安然无恙。我操，这三个男的对着你的 Bullshit！ 怎么了？要杀了他？ It's just me. 转移他们的注意力？ On, 不至于你吗？ Run！ 我操，这个妹子跑了，然后我救了她，我也要跑，我也要跑。我操，他们在追我！我操，这个光头男，地中海，干什么？想对我做什么？我操！在追，在追！我先躲一会儿，我先躲一会儿。不行不行不行！哎，那边，哎，这个洞，快跑！哎，要躲滑，滑铲，要把他僵尸！我操！树枝，干什么？干嘛？插肩！好，快跑！我操，这水流太急了吧！他抱住我了，扬绳！啊！操！你还抓不抓，小逼？还抓不抓？哎，抓！我操，他拉我！踢你妈的！松手！哎呀！被拉出来了！哎，我抱住！别拉我！哎，呀，操！我年嘛，他妈想强奸我是吧？哎呀，我操！他妈强奸我是吧？啊，小逼！有僵尸！快干他！往那边推！哎呀，我操！哎，拉住了！我操！我这里有僵尸拉住我了！我操！不会吧？大哥，放我一马好不好？我试一下。哎呀！哎呀！好激动！我们先跑！我操！失去！哎呀！我操！不要！哎！怎么了？什么？石头！砸一下！
我操，没有逼我，怎么？哎呀，哎，完了，我操，入水了，我操，入水了，这不会淹死吧？啊，是一辈子，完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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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被水冲走了。哇，像这样的话，我们小女孩独自一个人生活，那个克里斯塔她也不见了。最起码，不过克里斯塔在最后我们转移注意力的时候，他跑掉了，但是不知道会不会在后面碰到他。但是现在我们真正的小女孩只有真正的自己一个人了。哇，好可怜啊，在这个末日，啊，被水流冲上了岸。他现在肯定很冷，这个看样子应该是在秋天，特别冷，这些命运戏弄。刚好冲了水，如果在末日中感冒的话，没有抗生素，那只有一条路，就是死路一条。真可怜。说我们才十岁，我们才十岁，快十一岁了。木筏，这木筏好像也不能用，坏掉了。看看上面有东西吗？啊，谢谢啊，好。猫。啊，这剧情游戏不同的剧情不同的选择就会有不同的剧情。这是第二季，第一季昨天已经通关了。你们如果从第一季的第一集开始看到这一集的话，应该会有很深的感触啊。谢谢平凡送大屏。游戏叫做行尸走肉。哎呦我操，这个森林好像有东西啊，有声响，这是什么？死掉的僵尸，一个广告牌插到了僵尸的屁眼子里面了，我看一下。啊，插到头上，好吧，我想错了。李最后被僵尸咬了，僵尸咬了。有一条小路，会不会有危险啊？好恐怖！第一季主角死了，谢孟非。第二季主角是这个小孩，可怜啊。我们再往前面走走，警告标识，这些九溪送的2000个老司机，牛逼啊！谢谢。有熊，有蛇，很危险，还有狼。末日应该没有这些动物吧？我们先搬开这个树啊。诶，我现在什么都不怕，我就怕别人强奸我。谢谢史金楚。啊，不对，我不怕别人强奸我，反正强奸的不是我啊。我现在很希望别人强奸我，强奸我，我就可以看到一些猥琐的画面了吗？谢谢九月。我操，周围草有动静啊！谢谢孟非来送大爱瓶。嗯，哎呀，哎我操，吓我一跳！我的妈，吓我一跳！什么鬼东西啊？什么鬼东西在附近？不要吓我好不好？我想妈妈了。哎，什么东西？我操，一条大河，哎，大河，哎，大河，你是很凶的样子。It's okay, boy. It's okay. 检查狗的项圈，抚摸狗狗，摸一下大河，乖啊。Okay, you don't like that. Got it. 也不喜欢那样，明白了，抱歉。
哎，那我卖萌啊，啊，那带我去哪？给我摇尾巴。What's he doing？ 哎呀，谢谢拿晚饭的钱，这么大，蓝心，谢谢。哎呀，我操！ Hey, 有趣啊。What'd you find, boy? Where are you going? 发现了东西，发现了什么东西啊？啊？谢谢刀锋小林送的大蓝心。你们不知道，狗在末日也是一个非常稀有的一个东西，一个物种。狗也可以用作交易，可以看家护院，甚至可以这个帮你防御你的敌人，甚至可以救你一命。因为狗跟人的感情还是非常深的。当然，我很喜欢狗，我也养过很多条狗啊，但是都死在了我的黑暗料理之下啊！谢谢步枪，我也很心痛。嗯，厢式货车，找一找，看看这个附近有没有食物，因为我们肚子已经非常饿了。哎，这个狗是这一家人的，还有一个小女孩。但是只有狗在，他们人不在了，难道人已经全死光了吗？哎，很奇怪，这个盒子找到线索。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Nothing edible。全都是小玩具。唉，飞盘。飞盘。Hey, wanna play? Wanna play catch? 嗯，干什么？呦，哎，这个哎，这狗狗很乖啊， okay, 这狗狗看到没？很乖啊，很乖啊。我操 ！Good boy, good boy. Good boy, good boy. 我尼玛，罐子有食物吗？啊，谢谢勿念心安送的一大瓶。Better keep looking, boy. 空瓶子，有点焦灼，帐篷。Not much of a tent anymore. 帐篷破破烂烂的。烤架，看看有没有残剩的食物渣渣。有的话，我也可以吃一点。哎，这狗什么意思 ？Hey boy, 废了一口。What's the matter? 你信不信我让你死在我的屌下？你信不信？啊？ You have to be quiet. 啊，叫什么呀？不要引僵尸啊！谢谢赛，谢谢我们的勿念心安送到蓝青。冷却器是什么东西？找找。哟。God. I am so sick of that smell. 全都是烂肉，应该是。哟，我操，有僵尸！我操，有趣，有趣。我操，一把小刀。哎，如果我拿到这把刀的话，我生存几率是不是变大了？ Look.You can see the bite. 但是好像是个活的，它被绑住了。But that never works. 这应该是这狗生前的主人。哟。It's okay. We're smart. He's not. 我直接拿这把刀把它插死不就行了吗？对不对？哇！哎呦我操！哎呦我操！他们想抓老子，树枝，操你妹！他妈的想抓我是吗 ？Stand back, okay？ 嗯？我操！来来来来，要死了吧？啊，谢谢我们的风人。哎呀，还没死啊！我这么坚挺啊！啊，是吧？我操！哎呀，还没反应啊！尼玛！来！哇！哇！来接锤！来！第二棒！我操！再见！脑花撕裂！很硬啊！是不是？
啊，因为我们小萝莉没什么力气。摸一下口袋啊，哦，我先拿刀。这狗老看着我。那现在我们有武器了。Still pretty sharp. At least we found something. 弹簧刀，戒酒天。We won't go another night without food, okay?哎，我再摸一下他口袋，说不定口袋有食物或巧克力什么的，有没有啊？哎，不行，不能摸口袋了。那我们再找找周围有什么东西吧。狗，摸摸狗。哎，很乖啊，很乖，那很乖。他故意让我摸，这有个垃圾桶。Well, 好，我们翻一下垃圾，翻一下垃圾，还有吃的吗？罐子。Oh my God, thank you. 这罐子里面不会还有食物吧 ？Look, a can. 啊，谢太子。嗯，绝境逢生，来撇一下来。你们想看不要喂狗之后剧情会怎么样？是吗？哎呀，都一样，都一样，看吧，看吧啊，好吃。好吃，哎，我们大河也想吃，大河也想吃，给不给他吃呢？不要求我喂狗，来喂一下来。I guess you're pretty hungry too。哎，可爱，来吃。Here you go。哎呦我操！ Hey, 我这么残暴啊？干什么啊？我操！你妈！我操干嘛，去你妈，三合拳，哎呦我操，我吓死我了，我去，你吓死我了啊，你妈，畜生，我小逼崽子，你妈，谢谢木影童。哎，好可怜的样子。杀了狗，离开狗，二选一。如果离开狗的话，它会不会更痛苦呢？他妈的，它咬了我，我让它更痛苦。杀了它，杀了算帮了它啊。杀了，杀了。小逼崽子敢咬我，我很抱歉。Sorry。我操！谢谢我们的小 F 送的15个好梦。小贱逼，友谊的小船说翻就翻，翻的也太快了吧？啊，太快了！我，但是我的手好像已经感染了。如果这个时候我的手感染，那在将来，我现在没有抗生素，也没有消毒，那如果我被狗咬了，我肯定会变僵尸的呀。那我自己单独一个人，我该怎么办？如果这个时候那个老黑人，老李在的话就好，就绝对不会让这个小女孩过这样的生活。跟李一样断手，小女孩断手，对啊，小女孩，对，10岁啊，10岁，实在是被迫于无奈，
所以才自己一个人。以前在我们这，以前是有一个非常团大的，非常一个强大的一个家庭，我们有十几个人组成那个队伍，但是生的生，老的老，死的死，最后只剩下我们一个人，只剩下我们一个人。哎，你怎么死的？被僵尸咬了一口，变僵尸了。可怜啊，我自己一个人。刚才看到一位观众朋友啊，弹幕说哭你妈啊。说句实话啊，你一个人在这森林里面，就算你没有病，没有，就算你没有病，你就算30岁你都会哭。一个人啊，回不了家的感觉，就不像末日啊，这些乌龙，人家才10岁呢，人家才十岁啊，我，这些我们的孤狼，我勒个去！天哪，这么多僵尸！啊，我先走，我先走。10岁的小孩子，哎，我操，他不会要强奸我吧？我后入我，想后入我，去你妈！老子先把你推开！你妈，哎，干什么？干什么？哎呦我操！哇，一个男人救了我！哎。一个老头炸一个男人，好像是基佬，好像基佬。这迷途。哎，他们俩救了我，哎，救了我。啊，谢谢小白。我只能说一句，你这个人物已经不存在了啊！谢谢楚十七送的蓝心，无论是活动已经不存在了。Yeah, 谢谢小白送大题。Hey, you all right? 我很好，别管我，我认为如此。我认为如此。I think so. 不能说的太绝情，对吧？不能说的太绝情。毕竟人家救了我们，我们要心怀感激之心。What are you doing out here? 第一季的人全死光了，全死光了。There's no chance you made it this long on your own. 就你一个人不可能走那么远啊！他们在怀疑我。我们被攻击了。These folks mentioned that they were after. 送上蓝心。They might have just wanted food. We were cooking some sort of weasel. They attacked you for a weasel? Damn, that's low. 为了一只幼鼠攻击我们。They didn't mention any names, right? They weren't searching for anybody. 他们在找人。哎，难道他们这两个人跟之前那个要杀我们的人是一伙？ I'm Luke. 是敌对的吗？ This is Pete. Hey there. Hi. 在找他们吗？ I'm Clementine. Clementine. It's nice to meet you, Clementine. But for now, we're going to take you back to our room. 克莱蒙特。Okay, we got a doctor with us and...You look like you could use some. Oh shit! 我操 ！What is it? She's 这个男的，我操！啊，看到我被咬了，就直接把我抛开了。我的妈 ！No， 我被狗咬的呀！ I didn't see any dog, 他没有看见，他们质疑我。Come on, kid. 要杀了我！我发誓，求你了，相信我！我先卖个萌。No, it really was a dog. Please believe me. Look, I want to, kid, but I gotta believe my own two eyes first, and I didn't see no dog. 周围都没有看到过。No, it was from before.这个老头相信我吗？All right. 我这老头居然相信我！他来看看。Hey, don't look at me like that. You're the one that's bit here, okay? 我操！哎呦，好疼啊，这样子。See? Is it like she says? Well, could. 也许是一条狗，很难说。他也看不出来。So where'd this dog go?